子，来啦！来了。人呢？宝贝儿，宝贝儿，你在哪儿呢？快出来呀！这一局你要是再输了，你就要告诉我一个秘密啊！行，若是给我抓着了，你就得给我亲一口。刚才给我亲一口！我抓着你了，赶紧给我亲一口！等，你这样子看着我，我会害羞的。闭上眼。不能偷看啊。哎，你嘴唇怎么干干的呀？是不是渴了？那不然我们喝酒吧，划酒拳。划酒拳？棒子，棒子，再来，棒子鸡！冲！公子，我们再来一次，棒子！又输了，又输了。不行，孙小姐，咱们换个游戏吧。啊？咱们一起泡澡吧。不要这么早。公子，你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我喜欢。公子，公子，告诉你一个小秘密。你说。我爱你一生一世。这你看，咱们才刚相处没多久，说这话让人害羞。傻子，我刚才说的是粮仓的密码呀，是不是被我吓坏了？粮仓密码。我爱你一生一世，52013。